车子有异响，说成差速器坏了，要换差速器送成。大客车半夜拉着一车人，货箱里还有活禽，驾驶员一着急付了平台5000块，真是麻烦。这就是大客车，这真是造孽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我接到一个求救电话，一开始我以为是驾驶员，加上好友才发现原来是救援平台。既然接了，就先去看看再说吧。到了之后就直接拆，拆完之后你就查配件、查型号，差速器大概价格有吗？就是2000块钱、3000块钱的都2500。我没有看他多大型号的，我真报不出来。兄弟，你跟他讲的你是宇通的服务站，这个你不用管了，你只看干活就行。我售后的事啊，你3年了，这谁干不是这样，对不对？你只要正常价格，我报给你，你不要挣太多，你稍微挣一点，你挣个几百块钱，我绝对不会说一点的。但是你要是搞他几千，对不对？那我宁愿我不干这个活。你只要不搞驾驶员，我肯定不搞你。你如果搞驾驶员，那你就不要怪我翻脸无情。你走一下，我听一下。好了，往后退一点。你怎么知道差速器坏了？原来家里的一晃里边咯哒的响。那你跑起来也咯哒响。这个差速器大得很呢，这个差速器不好搞啊，必须要有地狗啊，没有地狗的话不好弄哎。你联系宇通售后。对，我靠，我这手机上查嘞。他那么相信你手机啊？你付了多少钱？5000块钱。你这个都没有货，现在你没有这个差速器。你这个只有发货，带着活禽又带这么多人，那你可能要倒车了。你要让这些人赶紧走。你把车窗拉过来吧，我算车。你有这牛逼，你还开什么车？我会手工车。怎么样？要不要拆？不拆了，你停下来也弄不好。不是，我直接找个车，直接把走了。我一开始就跟他讲，这个东西我需要看，我不看的话我不知道有没有。谁敢保证谁一定要有这个配件，对不对？你太着急了，你不需要的。那我肯定着急。哪400没有吗？车上没有400吗？宇通的400没有吗？你当时说的，你说我有配件，把钱转过来，我马上给你修好，你是不是这样讲的？你现在你要推到明天中午了，我这人怎么弄？我要是拉着货车无所谓，等1天等2天。你现在我这是客车，兄弟，这不是开玩笑的。今天给我修好，你现在又退我4000块钱，所以说你转了一个手，你赚了1000，你开玩笑。那就这样了，我也帮不了你们什么忙，就这样讲吧，没事，你到时候让他弄也一样的，谁弄都行啊。第2天，大哥主动联系到我，把车子开到了我的修理厂。我以为大客车所有的东西保养都比较精细，这真是造孽，我都怀疑他差速器没有问题。你们看到了什么问题没有？这就是大客车造业。你轮胎螺丝掉了，马上轮胎要跑掉了。我知道。那你这还能跑啊？跑啥？我就是都慢慢跑过来的。这个东西是瞎搞，你知道吧？瞎搞的这玩意儿。你这是大客车，你拉那么多人，你这个一跑100多码，你要是掉了，轮胎跑掉了，你先熄火，等一下我把后桥顶起来，我们再跑一下。你跑起来明显的快，这当。等一会儿这螺丝我给你想办法给你换掉。我还是检查一下稳当，我自己检查一下，我安心。有些东西可以讲究，有些东西是不能讲究。那这个螺帽，你看那这螺帽已经打花完了。像这种螺帽全部都打花掉的就不能用。花掉了，知道，我就他我的气里没事，你就跑了，你开玩笑。手刹车松掉，先用1档、2档，慢慢的往上加，我听一下啊。就是轮胎螺丝松，差速器人家怎么给你听出来差速器有问题啊？跟这有关系吗？你这差速器就没有声音，什么声音都没有，好的。就跟它有关系。你就是前轮螺丝松啊，你一跑嘎哒嘎哒响，它轮胎在，你一跑嘎哒嘎哒，一跑就嘎哒嘎哒，越快越响，就是轮胎螺丝松导致的，就是跟差速器就没有一点关系，差速器它就没坏。就是我下去看了一下，没有漏油，但是就是那个卖配件的也说，没持桥里面行驶时容易坏嘛，那我们就开过来检查一下。所以你让我直接拆，我要是给你上去就给你搞掉了，你想你是不是要多花冤枉钱？螺丝全部换掉，螺帽也换掉。其实我一开始我就跟你讲，你找谁修都一样，你找我修也好，你那边上那个修车的都一样的，找谁都行。以后一旦孔变形以后，这个钢筋就报废了。里面拉了一车人，多危险！你这个钢圈不行了啊！看我的轮胎螺丝有没有比你这个长一点，如果比你这个长，我就给你打上去，然后你回去以后，你把这个钢圈给它换掉。你看已经被磨下去了。对。2、3、4台2的，还好，问题不大。换了那螺丝，
本来他开来的时候就说就是插出器问题，你就拆就行了。我幸亏没拆，钢圈的平面已经都没有了。这铝合金钢圈放在前面用，我怕不安全，倒到后面去。2.5我们这个螺帽3公分嘞，2公分不到，你才打多少一点吗？也没有圈死，别杀，你敲不好敲。钢圈本来就不匹配这个车，它就宽，轮胎螺丝不够长。它原本2个方向台都给它打下来，它钢圈是1.5厚，我们把它2个原本的方向台还给它打下来。然后这个轮胎螺丝因为这些帽呀什么全部都不行了，划掉了，我们给它换一槽螺丝。等一下实在不行就给它拆轮毂，然后这个铝合金钢圈厚度2.5，把这个轮胎螺丝也给它换掉，把刹车卡钳和刹车盘都拿掉。拿掉以后，我们把轮芯拆下来，把轮胎螺丝全部给它换成加长的。只有这样给它解决，因为它这个车子还要去干活，如果用标准螺丝肯定不行，因为2个胎花也不一样，没办法一边放一个，所以我们就给它换轮胎螺丝。这样我觉得已经是最优解了，只有这样了。修车第一步，袜子先穿住。我们先整的前轮，轮胎螺丝、螺帽全部都专用的。这车它和其他的车不一样，这个孔只有20几，但这个孔3公分，我们装到后面去也不行。这个眼孔径是30，放你正好的。检查嘛也没有检查到位，但是你这个钢圈不太好了，钢圈孔你看到没有？反正开的时候我都给你打紧，然后你开的时候再下来看看。这一个螺帽20多块钱，然后慢慢的带着，先带到位，然后再打紧啊。这些螺丝全部慢慢的带到位，来我来打。现在2个铝合金钢圈放到后面已经不现实了，那我们还要把轮胎螺丝重新给它敲回去。计划没有变化快，考虑的不够周全，咱们还按原来怎么拆的，现在还怎么给它装回去。2面都是打。你9年的人了对，我长得着急啊！哎呀，干这个活，说实话，反正就是累，没有办法。小心啊，螺纹小心。手上都洗干净了啊！洗干净了。你昨天要拆差速器啊，要干什么的？要差速器拆下来了，也给你换掉了。那装上去要是再嘎啦嘎啦响，你说你这个差速器怎么弄？车子坏了就不能急，你一急真出问题。换2槽轮胎螺丝，问题不也给你解决了吧？就是这样式。往上摁，往里塞啊！好，进去了。搞点齿轮油来。卡钳先弄上去，螺丝对孔，你螺丝呢？好了，马上好了。电动扳手干，电动扳手呢？好。不管什么钢圈，你内外要用手烫一下，有脏东西不烫，夹到里面以后，这个螺丝就会打不清。那样的话，人家会讲你这个人干活不够仔细。好了，全部都搞好了，轮胎螺丝也换好了。好了，我了弟弟，好，那我走了啊。